小朋友，我们今天要来看看我们认识字母，它要被摆在什么位置上。Fork， 它会摆在房子里，可是它到屋顶上了，所以它是房子里到屋顶上的字母。Pig， 它也在房子里，可是它往下到了地下室，所以房子和地下室。Moon， 它只有在房子里，是房子里的字母。Ant， 它也只住在房子里，所以也是房子里的字母。房子和屋顶，房子和地下室，房子的字母，房子的字母，要记住字母住在哪里。英文字母和科科呢不同，在于英文字母有特殊的位置，所以我们用屋顶、房子和地下室来标示字母的位置。当孩子认识字母的位置的时候，会帮助他认识以后书写英文字母的规则。字母上到屋顶叫 upletter， 字母下到地下室叫 downletter。当字母都待在房子里，就叫 houseletter。